茫茫沙漠中，一座堪称艺术品的现代化建筑屹立其中。这里是一个重要发布会的现场，来者非富即贵，都是香港的上流人物。主角团5人也依次登场，他们分别是队里公认的大哥狮王、情报专员比尔、天才黑客老鼠、武器专家火山以及飙车高手淡定哥。这支小队师出曹四儿，个个身怀绝技。这次他们不当古惑仔，改做职业特工。他们这次的任务是营救发布会的男主角马文。马文2年前曾在这里宣布了自己研发的抗癌新药，据说救助了3亿多人的性命。但事实上，他和一家假药公司一直有着见不得人的勾当，因为利益分配不均，以提供原材料为由勒索药厂。此举自然招来了杀身之祸。几人虽然对马文的人品颇有微词，但他们这行就是拿钱做事，第一准则就是不要和钱过不去。几人分工明确，混入发布会，一切准备妥当后随时待命。此时马文走上舞台，既然和假药公司谈不拢，他决定借此机会揭露黑幕。话音刚落，火山就启动了提前安装好的炸药，趁着烟雾缭绕之际，将马文塞进了一旁的钢琴中。另一边，淡定哥和老鼠操控着一辆车引开安保人员，知道的是在营救马文，不知道的以为他们就是绑匪。狮王3人带着马文趁乱逃走，身后追兵不断。狮王让比尔带着人先走，自己和火山留下来殿后，解决掉几个安保人员。比尔离开的方向传来枪声，两人迅速前往支援，但为时已晚。马文头部中弹倒地身亡，比尔则按着伤口坐在一旁。据他回忆，跑路过程中突然杀出个程咬金，他一个没注意，马文就被射杀，自己也在控制对方时被射伤。地上躺着的另一个人就是凶手。狮王几人不疑有他，带着2人迅速撤离。淡定哥和老鼠在外接应，一群人匆忙上车逃之夭夭。任务失败，老板大为光火，要求有人必须为此事负责。比尔满脸愧色，表示自己应该承担这个责任，于是他被当场开除。老板还气冲冲地锁了车，要求比尔马上下去。虽然车是他的，但把人扔在沙漠确实不厚道。狮王几人见状也毫不犹豫地下了车。他们5个情同手足，哪有一个人离开的道理？索性全都辞职不干，这样也乐得清闲，既不用再听谁的指令，也不用昧着良心救一些人渣，何乐而不为？此后一行人便各自追求想要的生活，虽然聚少离多，但情谊从未变过。5年时间转瞬即逝，这些年狮王一直在非洲的难民营里做志愿者，常常奔波在外为他们寻找需要的药物。这次他照例风尘仆仆回到难民营，手里提着1箱药品，这些药是他托比尔弄来的。狮王找到周医生，把药交给他。周医生温柔善良，对待孩子们更是细致亲切。狮王对他情有独钟，以前当特工的时候从没想过要在一个地方一直待下去，但现在他想留在有周医生的地方，安定下来和他组成一个家。据周医生所说，他离开的这段日子，难民营里的孩子们去参加了军方举办的慈善派对，回来后全都出现了发烧起红疹的症状。狮王闻言打开药箱，让周医生看看有没有能用的药，结果却被告知这些药还有1个月就会过期。狮王打电话给比尔，询问他为什么都是些过期药。见比尔没个正形，遂向他打听军方的慈善派对。比尔表示那是国外军方联合药厂找孩子们来试药，并且这种行为似乎已被默认，没什么可大惊小怪。狮王却觉得这样实在不人道，于是便有了些想法。不久后，他约兄弟几人在匈牙利见面。眼下5人中混得最好的还要数比尔，限量跑车和高定皮衣，大半夜还戴着墨镜，要多招摇有多招摇。兄弟5人聚齐后，狮王说出了这次的计划，他想帮难民营的小朋友们偷一批药。据比尔的情报所说，这批药刚刚上市，有钱都买不到。既然是做好事，大家也没什么意见，行动全票通过。比尔查到这次押送药物的是他们以前的老板莱斯，他摩拳擦掌要给莱斯一点颜色看看。负责这次行动指挥的是几人的师傅曹四儿，多年不见的妹妹露露也来到了匈牙利。大家虽然没有血缘关系，却和一家人没什么区别。一行人摸清了莱斯的行程以及安保情况，开始制定当天的行动计划。最后决定利用20分钟的时间，在途径的9个路口挑一个制造意外，偷走药品后在火车修理厂汇合，然后放下药马上离开。等比尔处理完自己的事，就找人运走药品送到难民营。行动开始，一切按照计划进行。狮王一行人顺利偷走了药品。到达火车修理厂后，火山表示这箱药实在太重了，几人便决定打开确认一下，结果发现是1箱黄金。此时比尔来到火车站，狮王质问他为什么药品变成了黄金。比尔表示药会过期，但黄金不会，这些金子是漂亮国卖军火得来的，现在要拿去撺掇别的国家搞政变，结下黄金买些新药给难民营的孩子，剩下的他们几个人分掉，后半辈子都不用再为钱发愁。火山表示不管做什么都要投票，不声不响让兄弟几个帮忙结晶就是不对。淡定哥也不淡定了，他指责比尔嘴上说的冠冕堂皇，实则就是为了一己私利。曹四儿比较清醒，他认为比尔不可能想出这个计划，询问他是否受人指使。话音刚落，莱斯带着人来到火车站，不出意外，他就是那个监守自盗的幕后之人。莱斯要除掉狮王一行人，比尔请求他不要这样做，
他可以说服兄弟们不把这件事说出去。莱斯却坚持要杀人灭口，激烈的枪战一触即发，曹四腹部中弹，这枪却来自失手的火山。于是几人不再恋战，互相掩护，冲出了修理厂。莱斯命人继续追杀一行人，务必斩草除根。黄金到手，莱斯不忘斥责比尔办事不力，还扬言再有下次就把他交到情报处。比尔一身反骨，受此威胁，索性直接刀了莱斯自己当老大。此时莱斯的人不知道老板已经没了，还在认真完成追杀任务。双方上演了一出侠盗飞车，在大马路上你追我赶，甚至动用了火箭筒。这次也不例外，主角和反派打架，遭殃的永远是路人。激战了好久，警察却始终没出现。山不来救我，我便去救山。狮王索性抢了辆车，直接冲进了警察局。莱斯的手下忌惮警察，便先行撤退。这种报警方式很新鲜了，算是杀敌1000自损500的行为。狮王被警方逮捕，曹色的情况不容耽搁。愧疚的火山和狮王对视一眼，一脚油门开着车赶往医院。狮王被判入狱服刑，这期间火山就住在附近的贫民窟，数着日子等他出来。1年多后，狮王出狱，淡定哥来接他，两人找到火山，一起出发前往日本。伤好后的曹四儿和露露生活在日本，他们开了一家餐馆，老鼠也留在这里帮忙。一家人再次相聚，曹四儿表示从未怪过火山，让他把这件事放下。大家还像以前一样坐在一起，唯独少了比尔。说话间，邻居森本先生来到家中，邀请众人协助举办酒祭，大家欣然答应。短暂的悠闲过后，有些问题还是要面对。情报处曾到监狱找过狮王，要求他们找到比尔交还金子，事情就能一笔勾销。众人商议对策，当务之急还是要找出比尔。淡定哥留意到比尔总会出现在国际车展上，恰巧2周后福冈有个车展，无论如何都要和他当面说清楚这件事。大家几十年的兄弟，谁走错了路就拉他一把。车展这天，狮王几人在现场做好了部署，然而比尔早就猜到他们的行动，他直接找到了曹四儿，并用露露威胁众人不要再追着自己不放。狮王开着展会上的跑车一路往温泉街赶，比尔的手下紧追不舍，火山几人也跟在身后，引擎轰鸣声响彻在日本街头。与此同时，曹四儿劝比尔尽快自首，不要一错再错。比尔暴怒，开始讲起自己的委屈，无非是老生常谈，觉得自己被忽视被否定。大多数坏人都是这样，永远觉得全世界都对不起他，为自己找足了伤害他人的理由。如果让这种人做团队的领袖，兄弟几个早就一起吃牢饭去了。还有6年前营救马文那件事，曹四儿清楚是比尔背叛了大家，但他从来没有说过。机会给到比尔，但他却不知悔改。被揭穿的比尔仍然坚持都是别人的错。这时森本先生来探望曹四儿，察觉到气氛不对，准备借口散步推走曹四儿。比尔的人却没打算放过他们，双方随即打了起来。森本先生是有些功夫在身上的，比尔见状开黑枪将他打死。曹四儿愤怒又失望，他掏出枪指着比尔。比尔知道曹四儿不会真的打死自己，但他的手下却不知道，直接开枪射杀了曹四儿。比尔大惊失色，这下他彻底没了回头路，只能在狮王几人回来前带着露露逃离现场。料理完曹四儿的后事，众人来到比尔藏身的黑山，是非曲直总要有个定论。比尔发达后在黑山买了一座岛，重兵把守，壁垒森严，严重怀疑金子已经被花光。情报组为4人提供了武器装备，他们兵分2路杀上了岛。一番激战后，4人顺利来到了比尔的大本营。此时比尔和他的人马正守在黄金前，看样子这小岛和雇佣兵没花多少。兄弟几个人挡杀人佛挡杀佛，割韭菜般解决了比尔的手下。比尔躲进了放黄金的玻璃罩子，到了这个地步他还在埋怨别人标榜自己。狮王无语，比尔就是这样，永远知道自己错，但永远不认不改。4人一人一枪打在比尔的四肢，算是和他断绝了兄弟关系。随后便转身离开。比尔拿起手边的枪大喊火山，火山本能的转过头开枪。就这样比尔死在了兄弟的枪下。火山因为穿着防弹衣并无大碍。编剧在结尾稍微洗白了比尔，表示他这1年来经常寄药给难民营，虽然贪心，但算不上是个彻头彻尾的坏人。